我觉得我一生中很难碰到这么好的一个姑娘了，长得好看，人又漂亮，一个意思，对不起。性格又好，性格好，又努力，又乖巧，虽然唱歌挺难听的，跳舞也不怎么样，但是她很努力的在跳，是真的非常的可爱，就是非常敢于去释放自己。 娱乐圈里的夫妻一直都是备受大众的关注，从他们相识、相恋、结婚，再到生子亦或者离婚，大家也都见识到了许多明星的一举一动，都在摄像头的监视之下，一点点细节被放大以后，也能够将两个人推至风口浪尖。而黄晓明呢，与 Angelababy 这两口子的婚姻状况，让广大群众操碎了心。黄晓明与 Baby 啊，如今两位都是娱乐圈知名的明星，但是刚在一起的时候，黄晓明在内地是当红男星了，而 Angelababy 呢，当时还只是一个小嫩模。当时黄晓明在台湾宣传他的电影时，在 K 歌的时候与 Baby 结识，之后呢，黄晓明就将 Angelababy 推荐给了华谊，让 Baby 出演电影，全程热恋，从此正式从嫩模向演员转型。我不要，今天可是免费的。不过我还有个问题要问，什么问题啊？ 可不可以当女朋友啊？如果你有诚意的话，每天正午在那儿站着，站上100天，100天以后你就是我女朋友。是简单了，怎么了？啊，那留个缝子，再晒太阳。 之后，两个人一路热恋，也一路被拍到。在2011年，两个人官宣了恋爱的消息，开始了甜蜜高调的恋爱。2014年，两个人准备谈婚论嫁，刚好遇见了 Baby 过生日，黄晓明直接豪掷百万给杨颖送了一台兰博基尼。终于在2015年5月27号，黄晓明与 Angelababy 两个人在微博上晒出了结婚证和结婚照，宣布爱情长跑终于抵达了终点。黄晓明曾经说过，自己当初之所以决定公开跟 Angelababy 的关系，是因为受后者阳光性格的影响，让他觉得呀，把一切都放在太阳底下，原来也挺好的。我妈妈又非常非常的喜欢他，我妈妈觉得就是特别满意，所以很难得碰到这样子的一个姑娘，这辈子注定就是她，就不可能还会有另外一个人了。所以当下你决定了，然后就一定要给她。因为我觉得人，就不管你现在多好看。 人的容颜总是会老。虽然他们的婚姻一直受到大众的质疑，但并没有影响他们的感情。娱乐圈很多夫妻离婚的理由都是聚少离多的，事业和家庭很难平衡。这种情况下呢，想要维持感情，就必须一个人牺牲事业。从他们这几年的事业发展来看。 黄晓明选择了减少出镜，站在妻子身后支持她的事业，而自己兼顾事业与家庭。婚后 ，Angelababy 的事业呢，可谓是蒸蒸日上。很多人都说 ，Baby 啊，与黄晓明结婚只是看中了他背后的资源，对他的事业有帮助。不可置否的是，他遇到了一个对他事业发展至关重要的机会，加入了《奔跑吧兄弟》，演技备受质疑。负面新闻缠身的 Angelababy 在跑男中一改往日甜心嫩模的印象，真心敢拼命的女汉子形象，不顾形象的。 您谈玩游戏的时候一点偶像包袱都没有，我这手能出茧吗？来吧，我知道我有这一天，那我来了，嗨，舒服，头吗？没事，没有偶像包袱了，要什么偶像包袱，送下去。哎。 在跑男综艺拍摄期间，Baby 环强大的他无法在家庭与事业当中做到很好的兼顾。但是作为妈妈的她呢，在工作中也会十分的想念她的儿子。在工作期间，她给黄晓明打电话，没有想到却是小海绵接到了电话，这让 Baby 啊惊喜不已，连忙问儿子有没有想妈妈。电话里的小海绵还十分的害羞，在奶奶的鼓励下，才奶声奶气的说了一声想妈妈，也是十分的可爱了。宝贝，你怎么啦？ 你想我吗？你有没有想我？想妈妈，你想啊？你看妈妈这儿的云漂不漂亮？不管怎么样吧，我们都希望他们夫妻俩能够过好自己的生活，争取拿出更好的作品来回馈大众。希望黄晓明与 Baby 能够幸福美满，一直携手共建的走下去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点关注不迷路，我们下期再见。